兄弟们 ，G28已经绷不住了，它开始出 PHEV 版本了。因为什么？因为在这个市场里边，现在已经非常卷了，像腾势的D9啊、蓝图的梦想家呀，它不得不做出改变，它已经不是 MPV 市场的牛角了。那下面我带大家来静态的看一看这一台 G28的 PHEV 版本。其实插电混动的 G28外观上面并没有一个明显的变化，并没有为新能源做一些刻意的调整，接受度还是挺高的。其实这个都不重要，重点是它的内饰如何。走，行，那咱们来看一下内饰啊。哎呀。首先，这个艾维亚的内饰用的都是这种真皮的包覆，说实话，豪华感肯定是有的。然后这个大连屏怎么说呢，也是一如既往的别克。其实大家主要就是来感受一下这个乘坐的一个感受。其实这个 G28的舒适性其实一直都没得挑啊。那我把前面的座椅调一调，咱们去看后边的空间如何。行，这个还用我说吗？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 G28的座椅啊。说实话，这个航空座椅肯定是一点问题没有。然后舒适性啊，用料。包括这些配置，其实它是应有的都是有的，但是如果说咱们跟腾势 D9啊、蓝图梦想家去横向对比的话，感觉唯一差的就是它的空间啊，这个可能跟它的整体的车有一个关系。然后其实它的整个的乘坐的舒适性啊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。然后后排的这个小桌板是不是就给你配上了？这不大屏也给你配上了。G28也开始向市场妥协了，没有冰箱真的交代不了。其实它后排座椅的配置也是挺丰富的，有这个电动的座椅靠背调节，还有通风啊、加热呀，其实都有。但是啊，它这个前后调节还是一个手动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腿部的空间其实是没有那么宽裕的。如果说把这个前排座椅再往前调一点还是可以的。那如果说前面坐的是老板，那你肯定就不能调了，对不对？这个横向的跟那些腾势 D9啊、蓝图梦想家去对比的话，可能会稍稍有一点点逊色。但是咱们不得不说啊，这个乘坐舒适性是没得挑。看到了没有 ？G28已经为市场妥协了很多，对吧？市场现在喜欢插电混动，它就推出了 PHEV。市场需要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它一样没落下，全都给你配上了。那价格呢，也是来到了36万到40万之间。其实，在这个价位里边，有很多国产车型跟它直接竞争。之前咱们也说过了 ，G28已经不是之前的牛角了。其实国产车对它的冲击很大。那它利用这款车型能不能拿回失去的市场呢？那大家对这款插电混动的 G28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跟我留言互动。